此时小编正在拍摄一些嬉笑打闹的环节，突然有一道炙热的目光看向我。哦，是冰的凝视。哦，你在拍东西哦？他在采访你。哥哥你好。有什么祝福要跟对龙龙说的？没有，爱你。想说龙龙真的好棒，跟他合作，如果他为我写首歌就好了。你要拍他，我去抱。为什么他？你不就在旁边吗？走吧，那我们先上电梯，不好意思。那好，那接下来生就想对龙龙。止于双开门，终于双开门。始终如一，保持初心。Yeah. 我被开门。感觉跟正式录制一模一样。感觉跟正式录制一模一样。好的，没事。什么？想想你的笑容，便知道谎言谁改。鸡哥，红姐说让你跟周深说，传递一下，她想周深了。一会儿你记得跟周深说啊。对，当然。啊，深深，有。红姐跟我告诉我跟你 say hi。惠英红，我吓我一跳，我说韩红老师，需要绕这么大个弯跟我 say hi 吗？好的。很想你，让我谢谢，让吉哥一定要帮忙传递。那我也很想你，啊，超好，很想你啊。那就像传到我也会，我觉得很想你哦。谢谢。哇，脸好大哦。谁拿着手机，谁脸就比较大。没事，你在汪老师的 vlog 里面。哎呦，昨天因为我都是怼脸。那个疯狂的人是我。